如果这个孩子他堵了2/3，他打呼噜很重，这个时候呢，正好他扁桃体也大，经过一段时间治疗，他没有任何改善，那我还是建议他手术。因为他这个时候呢，他腺样体也大，扁桃体也大，呼吸道的障碍挺多的，所以呢，这个时候我们还是建议他手术。如果你要等得了，那就可以保守治疗。如果这个孩子发现他有腺样体面容了，堵塞时间很长，这个时候我们建议他还是先手术治疗吧，这样快，要不然影响孩子发育嘛。